马来西亚冠病疫情8月15日最新消息。点击右下角小铃铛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马来西亚冠病疫情8月15日最新消息，最新确诊人数达到20546人，活跃病例人数达到247261人，康复病例人数达到16945人，死亡病例人数达到282人。让我们关注最新新闻。第一则新闻，富裕州属民企经济松绑，11类行业有条件放宽。首相穆尤丁今早宣布，从8月16日开始，属于国家复苏计划第一阶段州属的11类经济活动可以有条件地恢复运作。政府设定的两大条件是，涉及的州属或直辖区的成年人口逾半已经完成疫苗接种，以及规则放宽只限于完成接种的客户。涉及的11类行业包括1洗车，2电器电子，3居家和厨房工艺，4家具，5运动，6汽车配件，7汽车展示，8早市和农业巴沙，9服装，10首饰，11美容和理发。点击右下角小铃铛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